红了。
欢这里的朵花。哇，这是洋洋，你说你喜欢那朵蓝色的花？哦，为什么喜欢这朵蓝色的花？因为它很漂亮。它哪里漂亮呀？它的花瓣。花瓣像什么？像一个小蝴蝶。这朵花的花瓣像一只小蝴蝶，上面两半翅膀，下面两半翅膀。像蝴蝶一样的花在花园里飞，蝴蝶怎么飞的？这样飞的。啊，老公，你还喜欢其他的什么花呢？魏轩，你说我喜欢那紫色的花。紫色的是这朵吗？对。你为什么喜欢这朵花？因为它的花瓣很圆。不，这个花瓣看上去是圆圆的，长得像什么呀？像飞镖一样。不，像一个圆形的飞镖，对不对？还有谁喜欢这里其他的花吗？安琪，你说。我喜欢粉色的，上面是什么粉色？他喜欢粉色的花。你为什么喜欢这朵花呀？哦，这些小花开出来就像一个个小喇叭，是不是？喇叭怎么样的？是这朵吗？为什么喜欢这朵花？因为它是花，哦，看到它的动作了吗？这朵花是这样开的，是没有开出来的，像一个花苞，叫什么？花苞。哦，我看看是怎么样开的这朵花，小五是这样开的，好漂亮，所以你喜欢这些花。春天到了，各种各样的花都开了，有些像蝴蝶，有的像喇叭，还有一些花像飞镖，一些像小花花，各种各样的花都开了，真漂亮呀！哎呀，我刚才采的花籽好像要开花了，谁来帮我把这些花籽开出美丽的花瓣？好，我请陆安琪吗？好，请你到前面来。瞧，花籽撒在哪里，你的花瓣就要开在哪里。你想开一朵什么颜色的花？好，我帮你拿支粉色的蜡笔好吗？哎呀，你好。
花。那我先把我东西开一下好吗？好。去摘一下。绿色可以的。喜欢我自己的花。
你自己画的花是哪些？哦，瞧，他画的跟我们不一样，他喜欢这朵花。为什么是这样的呢？你的花从小种子里冒出来了是吗？有个长长的脖子的花是不是呀？对。宝贝们，我们看它的花，花瓣的颜色是什么样的呀？五颜六色。树颜六色的，像什么？像彩虹的颜色是不是？我们给这只羊拍拍手好吗？天哪，你的花真特别，请坐。还有谁想来说说看，你喜欢哪朵花？嗯，文英，你说，你最喜欢哪朵花？我最喜欢这朵花。哦，他最喜欢这朵花。瞧，这朵花跟我们刚刚看到的也不一样。是什么形状的呀？什么形状的？圆的。什么形状的呀？圆彩的。圆圆的，而且它的颜色是怎么样的？五彩缤纷。你们说的真好听。它的花瓣圆圆的，颜色是五彩缤纷的。呀，今天我请了三个朋友，你们都帮小兔种出了彩色的小花，谢谢你们哦。好，谢谢。来说一说，你帮小兔的花园种了一些什么花呢？洋洋，你说。我最喜欢这个花。哎，请到了。我已经请了他，等一会儿好不好？我喜欢这朵花。哦，这朵是荷叶花的，你也喜欢这朵花是吗？你们喜不喜欢这朵花？喜欢。哦，跟他一样，这么多孩子都喜欢这朵，好，我也很喜欢。还有谁是喜欢这里面不一样的花吗？小花，你说吧。我喜欢我弟弟。哦，你也喜欢你自己画的，你们都很自信呀、啊，宝贝。我们来看看，它这朵花跟我们刚刚看的也不一样哎，它用了几种颜色呀？两种颜色，是什么的什么？粉色。看了双面的，对不对？一半是粉色，一半是紫色。朋友们，你们帮小兔种了这么多花，森林真大。我今天也发现了一朵很特别的花，跟你们刚刚看的不一样。瞧，这朵花特别吧？它的叶子是什么形状的呀？什么形状的？这朵花的花瓣是什么形状的呀？直直的。哦，是直直的。然后呢？长长的。哦，细细的，长长的，看上去像什么呀？太阳。哦，像太阳一样的。我们给它起个好听的名字，叫它太阳花，好不好？是谁画的呀？是谁画的这朵花？胡医生是你吗？哦，你真厉害，画了一朵跟他们都不一样的小花。朋友们，非常的感谢小兔跟我说，你们帮他的花园打扮得这么漂亮，种出了这么多美丽的花，他好开心呀！下一次他再邀请你们去他的花园里种花。